干了吧西，终于到站了！哇，这太阳太大了。看看，今天又找到一个绝佳露营地呀！哎呀，一大片长廊啊，这家遮风挡雨。你看这里老凉快，这还有风。哎，今天又翻越贵州大山了。你看看，这贵州大山老漂亮了啊！这现在又骑了100多里，现在好像这属于是黔东南苗族侗族自治州了。不知道哪个县呢？哇，蓝天白云的，看这大停车场老大了啊，一个车都没有。旁边就是国道啊，这边还有一个大的公共厕所，这家太豪华了。这家粉刷的新的，这是老干净了，这家比我车都干净。嘿，这大公共厕所看看有没有水，这家有水晚上烩面吃。哎，这家关着门呢，这是男厕所。这家卷帘门都是新的啊。哎，这有一个厕所，看看有没有水。哎呀呵，有水呀！哎呀呵，洗手去。看看，这家又超热了啊！那厕所都干净。哎，有个厕所又可以啊。这家有水。哎呀，没电了，估计有电的好像没插座。行，咱也不用它电了，这太阳能板晒吧。这家的电池好像是坏了。嘿，这螳螂太好了，风景优美呀，有山有水，这小风景绝了！哎呀，该到这个阴凉底下了。嘿，一进入阴凉啊，这家立马就凉快了。这家还有粮食呢，还有晒粮食的。看看底下，哇，群山绵延呐！哇，这底下好像还有停车场呢，底下应该有厕所啊。这家老厉害了。你看，这贵州建设太好了，你看这么大的停车场，这就给这个过路人、旅行人准备的呀，太漂亮了！看这地，哎呀呵，行，闲话少说，今天就在这儿做麻辣鲜香，喝一个，绝了！直接到点93年的大酒。多大点？哎呀，这太大了，相机都刮到了。这家受苦了啊！抖地主，自己的命运自己做主。哎，这家火都刮灭了，这风有多大？这一阵风啊，哗了过来了。眼镜拍吧。这家的风太大了，哎呀，冒烟了，有闻七成热，哇，葱蒜小米辣直接爆香了，哎呦，爆地了，哎呀，放别放了，哇，葱烟味出来了啊，嘿，螺丝椒直接倒，哦，这火起不来呀，风大，哇，这风是一股一股的啊，这个看。这家香了啊！放点豆瓣酱，放点黄豆酱，倒点蚝油，倒点鸡精，巴拉个啦巴拉西个啦，哎呀，动了！再把羊蹄、牛杂直接倒在上面，哇，这家麻辣鲜香了！起码换2号宝锅吧！哇呵，这是羊蹄、牛杂砂锅包。哎呀呵，行了，这回就直接焖个77222秒，老二了，厉害！最后再撒点小葱花，哇，点睛之笔呀！有没有实验？
起来，关花，风太大了，赶紧吃，一会儿过来人了，现在人越来越多了。好菜配好酒，小白加皮呀，哇！咋炒上了？麻辣鲜香，嘎嘣脆啊！这骨头不用啃太干净，晚上还能再啃一顿。呵，主要是还有啃不开干净的。呀，正好，今天忘了买饮料了，不用调了，这罐喝吧。筷子一个，解解渴。这一口半罐了，渴了这还热的，哎呀，嘿，牛杂，这家昨天吃的牛杂，今天又牛杂，跟牛杂干上了，呵，哎呀，叫不来，直接咽了。玩牛杂香啊！我想的牛杂，这家想挺长时间了，一直没买到。这家一进入这个贵州，这家买到了。牛杂、羊杂，你看这都是大筋大脆骨啊！大酱片子这是。哎，这伪装的太好了！香的流油啊！哇，搭配点这青椒，香了！哈，今天为啥买这个羊腿呢？主要是留着这个羊腿骨啊，晚上烩面吃这家晚上烩面把这个羊腿的骨头，这骨油熬出来，你家这烩面的汤老香了，比那个猪蹄儿好吃。反正我爱吃牛羊肉，这一点都不膻。行，不用啃太干净了，晚上还要啃一顿的。哇，这羊蹄还挺便宜，这25块钱一斤，这还卤好的。这香啊！喝一个，哎呀，绝了！哇，这风景，这小风太漂亮了！哎呀呵，这萝卜缨子还能吃呢，晚上配菜吃。面，哎呀，哎呀，这嚼不动呢，糠了，空了，糠了，这糠的水分少了，就辣了，
但正好，我吃正好。哇，这太香了，这啊，哎呀，还是先炒上了。现在越吃越多了呢，嘿，这还有羊蹄呢。你看这家羊蹄不少啊。行，这家留着，骨头留着，晚上烩面吃。哇，哎，不能老缩了，是不是？主要我习惯了，我不缩我难受。就手上有油啊，我就想缩着点，习惯成自然。哇，这鸭的爽口的。哇呀，目之所及，蓝天白云呐，拽死一个，这，啊，这是太好了呀！舒服。哎呀，哇，太香了！